红玲姐，来往服务器了。大哥，你不会敲门啊？红玲姐，我做好了，终于做好了。可是我的菜还没种好哎。没关系的啦，我先试一下机器哈。试一下机器，机器不是用来收割的吗？对呀、啊，按钮启动。红玲姐，不至于吧？我不就试用了一下吗？可乐，我种的菜都被冲掉了。红玲姐，我不是只让你耕地吗？你怎么就种上了呀？完了啦，快把机器关掉。我机器我已经关掉了。那你告诉我这个水是什么情况啊？我也不知道啊，它好像是哪个水柱里流出来的呀。修啊。这怎么搞？还有最后一个漏水口，等我贴上牌就好了。所以这个水流口是谁做的呀？都不知道用牌子堵一下吗？是裤子，一定是裤子那个憨憨。布林姐，我怎么感觉是你呢？大哥哥，怎么可能是我呢？我那么聪明，怎么可能犯这种低级错误啊？可是你刚刚也没有。好了啦，可乐，你帮帮忙啦，我这边一个人种地好慢的。好了，知道了，我回去拿些种子就过来帮忙种。好了，记得带个锄头啊，下面还有一些地方不是耕地的是吧？所以布林姐，你刚刚除了一半的地就去种田了是吗？是这样的。布林姐，种子呢？我好像全部拿光了。布林姐，你是在玩我吗？那个，在仓库边上有个田地，你可以去收一下里面的马铃薯。好的好的，知道了。可乐，种子不够了，我们再去搞点。我就知道。红玲姐，你看我的吧。啊，可乐，你在哪找的部分啊？我刚刚找种子的时候看见箱子里有骨头，所以我刚刚发现种子不够，就又去拿了一套来做骨粉。好嘞，那我们快点撒一下骨粉吧。